欢迎收看今天的新唐人财经新闻，我是沈维彤。先看到美乌谈判峰回路转，欧洲18国峰会达成4项共识，起草乌克兰和平计划。而欧洲主要市场，法国 CAC 指数、德国 DAX 指数以及英国富时100指数，今天开盘呢是上涨近1%。不过美乌矿产协议仍有变数，随后呢再度变盘走低。而美股周一盘前电子盘3大期货指数、纳斯达克、S&P 以及道琼指数同样是转为震荡下跌。亚洲股市方面，受惠巴菲特增持5大商社利多，经济数据转强，日经指数是大涨629点。而韩国股市呢，周一则是并未开市。而台股则由于228连续假期补跌压力，加权指数中场是下跌296点，收在22756点，跌幅1.29%。三大法人卖超630.23亿，外资在台指期货净空单的部位来到46555口，相对高水位，也导致呢台指期夜盘是再度续跌100点。好，美国与乌克兰的矿产协议28号谈判破局，而周日10多位欧洲国家领袖在英国伦敦召开峰会。英国首相施凯尔表示，欧洲将发展一个愿意捍卫乌克兰并为和平提供保障的联盟，并敦促泽伦斯基尽快与美方重新谈判关键合作。We are at a crossroads in history today. Time to step up and lead, and to unite around a new plan for a just and enduring peace. 英国首相施凯尔周日在欧洲领导人峰会后宣布实现永久和平的4大重点，包括在向俄罗斯施加经济压力的同时，欧洲将继续为乌克兰提供军事援助，同时以美国为后盾，欧洲将发展一个愿意捍卫乌克兰并为和平提供保障的联盟。Europe must do the heavy lifting, but to support peace in our continent and to succeed, this effort must have strong US backing. 施凯尔强调，美国仍是一个可靠的盟友，他愿意成为欧洲和美国间的中间人，来推动对话。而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会晤川普后，28号表示，仍准备签署矿产协议。根据多家媒体报道，英国首相施凯尔对泽伦斯基表达支持的同时，也敦促他尽快修复与川普的关系，与美方重新谈判关键合作。新唐人亚太电视林家维、易静、沈维彤整理报道。好，美乌谈判等国际地缘政治纷扰不断，市场避险情绪急升。美元指数28号中场走强0.3%至107.56，而美债价格跳升，2年期美债殖利率呢是掼破4%，是去年10月以来的首次。台积电 ADR 连假期间跌幅7%，周一股价是跳空开低，市值掼破新台币26兆。美国乌克兰白宫会谈气氛急转直下，市场避险情绪升温。美元指数28号中场走强0.3%至107.56，美债价格跳升，2年期美债殖利率掼破4%，为去年10月来的首次。黄金现货价格周一又再度小涨至2871美元每盎司。尤其亚特兰大联邦储备银行预估，美国经济成长首季将大幅衰退至负1.5%，可能出现3年以来首见的 GDP 季度萎缩。华界专家示警，美股跌势可能尚未结束。关税战争是不是真的要开始爆发了？所以这个是造成美国股市大跌的最主要的原因。可是呢，如果真的引发了关税大战的话，可能在以这个中长期来讲的话，那不管美国股市或者是其他国的股市呢，那应该都还会有更低点。台股周一遭遇乱流，加权指数以22734.05点开出，大跌超过430点，回测22600点，下探半年线。台积电市值跌破26兆元，一度回落至1000元，全指股皆走弱。主要因素连续假期期间，国际局势纷扰，关税战疑虑未除，美股先跌后涨，但台积电 ADR 总计跌幅超过7%。今年呢，台积电预估它的 EPS 应该可以达到60块，那所以现在1000块来讲的话，它的这个预估的本益比呢只有16倍，那这个16倍的本益比对台积电来讲实在是严重的低估了啊。在短线上来讲的话，台积电呢可能它的股价可能还会震荡整理一段时间，那一直等到呢跟美国这方面达成某种协议之后，那大概才会出现一个转折的这个走势。台积电传出 CoWAS 遭砍单说法，但周一台积电仍力守1000元大关，早盘最高价回到1020元。3月4号，美国对加拿大、墨西哥关税是否出现转圜？此外，美乌协议能否破镜重圆，都是后续展望重点。新大电视高雄的沈维彤，台湾台北报道。
好，全球市场震荡之际，加密货币抛售速度加快。比特币上周呢是一度跌穿8万美元大关。不过，就在美国总统川普2号表态，将把5款加密货币列为美国加密货币战略储备，加上川普7号将在白宫举行首场的加密币峰会之后，提振了币圈投资者信心。比特币是来到94154美元，以太币呢上扬8.3%，来到2409美元。加密货币是集体大涨。好，再来关心，川普对加拿大和墨西哥加征关税将在明天生效，而关税是否将导致美国通膨飙高？财政部长贝森特说呢，是不太可能，因为中国出口商将承担所有关税。美国总统川普先前将加拿大和墨西哥的关税延后1个月，如今即将在3月4号生效。商务部长努特尼克对此表示，加墨两国在边境问题上做得很好，但芬太尼的问题还没解决。川普到时候会决定出税率，不一定会是之前说的25%。But the fentanyl continues to come into this country and continues to murder our people. And the ingredients are made in China, they're sent to Mexico and Canada, and then they come and attack our country, and that's got to end. 卢特尼克还提到，芬太尼的源头来自中国，如果中方不改善，川普还会再提高对中关税，预计会增加10%。They either end these subsidies, and they end making these ingredients from fentanyl, or he's going to put tariffs on there. And if they think they're going to retaliate, remember, they have so much more that they sell to us than we sell to them. It's not even close that this is not a battle that we're ever going to lose. 对于川普的关税政策，知名投资人巴菲特称，这在某种程度上是一种战争行为，而且随着时间推移，关税最后都会变成商品税，转嫁到消费者身上，并引发通膨。然而，美国财政部长贝森特澄清，他强调，川普的关税不太可能推高通膨，因为中国出口商将承担所有的关税。他也呼吁加拿大跟进墨西哥，对中国商品征收关税，这样3国可以形成贸易堡垒，阻止中国廉价商品倾销北美。新唐人亚太电视曾义豪、李义宏综合报道。好，美国针对墨西哥与加拿大进口商品25%关税，如果没有意外，将按照计划呢在3月4号生效。而就在到期日前夕，墨国加国高层呢传出释放讯号，提议对中国课税来换取豁免。目前教中央大学经济系教授吴大任，您研判美国对加墨两国的关税未来会走向情境会是如何，而将带来何种影响？我认为这一次那个川普他的整体的这个贸易政策的想法会跟中美贸易战很不一样。在中美贸易战的时候呢，他当然最主要的目标是中国了。但是现在情况不一样，因为他现在我觉得他目标已经有点在调整了。所以他希望就是有更多制造业到美国去投资。那因为上个礼拜我们也看到了美国。他说他也是欢迎那个中资到美国去做实质的投资嘛，所以这个时候呢，他科关税其实有几个目的啦一方面就是我刚刚讲的，就是希望就是很多外国的企业在经过仔细的考量之后，他们认为在美国投资相对比较有利，那他就有机会吸引到更多的投资。另外一方面呢，他非常重视的是关税的税收。就是他在美国科了比较高的关税那以前美国本来就是低关税的国家嘛，那唯一被科高关税的就是中国。就中美贸易战之后呢，其实在那个川普还没上任之前中国它的各式各样的产品，它的平均关税就是接近20%。那其他的国家呢，大概都在2%左右啦，平均关税。那所以说原来就是中国被科了高关税，那现在呢，其实当时川普刚上任2月4号，他开始执行关税政策的时候，就中国的部分就真的有执行嘛，就加征了10%，所以现在中国的关税已经到了30%了就接近30%，那其实已经是非常高的关税。那他现在呢，这次又宣布还要再加征30%，那就会把它提高到40%。所以他透过这样的方式呢，其实他就可以增加税收。那加拿大跟墨西哥对中国课关税，税收是他们在收那对美国来讲不会产生什么太大的利益嘛，而且呢，很可能就会把加拿大它可能影响相对比较小，但是墨西哥因为有很多那个中资的企业
在墨西哥投资，所以呢，墨西哥它从中国进口的主要的产品呢，其实是中间材零组件。那这些中间材零组件如果被科高关税以后，那这个将来在墨西哥生产的这些产品，它的成本就会变得更高，企业更失去竞争力，那还会再加速这些企业移到美国去，所以对墨西哥其实会非常非常的不利啦。那加拿大有另外的问题嘛，所以我才认为说虽然有这样的说法，但是我觉得这个都只是在媒体上有些风声，但是他们其实官方并没有正式谈到有这样的一个可能性啊。那如果墨西哥真的对中国科关税，以它目前的产业结构来讲，它自己会受更重的伤。那所以说我是认为就是可能性不是很高。那但是呢我们其实也不能排除在明天3月10号，川普他就会开始执行高关税。但是呢这件事情其实川普本来就是关税战对他来讲只是一个手段，他真正的目的就是希望制造业回流美国嘛那他还有他美国的财政要改善所以他才希望就是等于是一举两得啦，一方面可以吸引外资到美国投资，另外一方面呢，它也可以增加它的这个税收，所以他也提到嘛，税收增加了以后美国人他的所得税又可以降下来。那所以说这是川普他基本的一些想法。所以在这些想法之下，我是认为啦，就是反正关税只是一个手段嘛。那3月4号即使开始执行了10天之后，他想一想，现在呢，那个緝毒可能就是毒品的管制已经有一些成效了所以他还可以再放宽。那反正现在牌都在川普手上，所以他就随便就可以去动作。那如果加拿大跟墨西哥想要豁免要不然他就是要想办法就是拿出一些筹码，譬如说他是不是能够改善美国的贸易赤字，从美国进口更多的商品来换关税上的一些优惠就是你本来要科25%好，那我就让你科，但是希望你不要科这么高，是不是可以科个10%或者15%就好那加拿大或者是墨西哥，那他们就承诺以后多买美国的产品那有实质的这个利益拿出来，那川普呢比较有可能会买单所以我个人的看法是这样。我们谢谢吴教授的分析。再看到，在关税政策的影响之下，市场关注美国联准会下一步动向。而本周联准会官员呢将密集发表谈话，包含主席鲍尔将在周五讨论货币政策，副主席威廉斯等人也将在同天呢发表谈话。另外，美国多项就业市场数据呢将陆续出炉，有小非农之称的 ADP 就业数据本周3公布，而接着劳工统计局周五接棒呢公布非农就业报告。而费德主席鲍尔先前表态，如果就业市场恶化，决策官员就将进一步降息。好，美国总统川普针对半导体晶片领域推动本土制造。英国经济学人报道，台积电成为美国在国内生产先进制程晶片的关键，也预期未来几年台积电将继续在台湾制造全球大多数的先进晶片，趋势在川普任内不会有太大改变。美国总统川普推动美国晶片制造复兴，但确实面临多项挑战。英国经济学人报道分析，美国虽然在晶片设计占有领先优势，不过台湾还是掌控全球2/3的先进半导体产能。即便川普提出对半导体加征关税，但预期台积电的先进制程仍将以台湾作为核心。这样情况，川普任期内也不会有太大改变。我们的台积电会不会变成美积电啊？会不会变成欧积电啊？或者日积电？半导体先进的技术真的不是说我们实质是领先很多的，领先非常多的这个就是来行在跨无的所以我可以跟各位讲，台湾的半导体产业是没有任何人可以撼动它的基础。回顾拜登政府推出了晶片法案，英特尔、南韩三星都打下重金在美国设厂，但三星德州新厂的投产时间传出延后，先进制程与台积电差距扩大，英特尔财务情况更为糟糕。
经济学人指出，台积电成为美国在国内生产先进制程晶片的关键，优势难以撼动也有原因。不仅台积电今年营收将增长25%，而整个产业的成长仅为个位数。2025年，台积电资本支出成长40%，公司每2到3年升级制造技术，同时扩大产能。分析师阿斯霍姆认为，台积电有能力在未来2年内引领这场 AI 革命。包含的这个原料进口等等，或者说当地的法规的这个限制，那所以短时间之内，其实你很难说就是说把所有的产能全部都移到美国去，在美国持续的设厂，这个是大方向我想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但是很有可能未来是会变成是美国跟台湾是同步进行，就是最新的技术，最好的制程，在台湾跟美国你都可以享受得到。台积电2奈米2025年扩大规模 ，AI 晶片整合所需要的先进封装，多数产能都在台湾。美国制造的 AI 晶片短期将不得不运回台湾封装。显然，要迅速扭转高端晶片在台湾的生产现况，并不容易。新台电视高俊仁、沈维彤，台湾台北报道。好，美国总统川普上任呢，就号召软银等企业打造 AI 基建计划，星际之门持续推进，总投资金额达到5000亿美元。有消息人士透露，台湾鸿海公司将独拿 AI 伺服器代工订单，最快3月公布，这将对鸿海今年的业绩成长具有重大正面影响。好，再来看到全球资通讯产业风向球，世界行动通讯大会今天在西班牙一连4天登场，聚焦人工智慧、5G 与低轨卫星技术应用，吸引全球超过2700家企业参展，超过10万名产业界人士与会。而重头戏无疑就是国际科技巨头美光、英特尔、高通以及台湾联发科将发表最新处理器与晶片。目前科技大厂正加速投入6G 研发，以因应未来高频宽、高效能、低功耗的连接需求。今年的 MWC 成为产业合作与竞争的新起点。好，全球指标性智慧机械暨工具机专业展台北国际工具机展3月3号到8号在台湾登场，超过18个国家1000家参展厂商参与。外贸协会强调，在川普喊出重建美国制造业的趋势之下，工具机呢是不可或缺的产业。台湾具有飞鸿供应链优势。请启动。2025台北国际工具机展3月3号到8号，汇聚1038家展商，6100个摊位，超过18国参与，或3000国际买家到场。今年主题整合创新，目标迈向 AI 领域发展。AIT 处长古立言、中华民国总统赖清德、经济部长郭志辉、工研院产业工会代表与各国使节及大阵仗国际媒体等都出席见证。跟外国的企业合作，来壮大我们本身的公司。这样子的话，我们就有办法立足台湾，布局全球，行销全世界。We have also been working together to organize large delegations from Taiwan to participate in the annual Select USA Investment Summit, the premier investment attraction event in the United States. 古立言承诺5月中率领台湾代表团访美，而在美国川普总统喊出美国制造回流下，台湾外贸协会董事长黄志芳强调，工具机绝对是不可或缺的产业，特别是台湾具有飞鸿供应链优势。They built entire industries, aerospace, semiconductor, defense, next generation communications, and more.Every breakthrough in these fields relies on cutting-edge machine tools. 在美国成立投资服务中心，积极协助供应链海外的布局。我们也会持续的密切关注国际贸易的变动，并与产业界保持沟通。目前全球也紧盯俄乌的停战协议进度。针对乌克兰重建商机，贸协指出，在乌克兰首都基辅有台贸中心，过去已成功媒合乌克兰业者、乌国的国营单位前往台湾进行电力、通讯、无人机等设备采购洽谈。新唐人亚太电视之间的林玉祥，他们台北采访报道。在美国总统川普对等关税政策压力下，越南迅速采取措施，以求消除对美贸易的巨额顺差。越南政府总理范明正宣布，可能进口美国飞机、军备、业器、农产品和医药品，也将很快向星链卫星网络服务发放许可证。特斯拉创办人兼执行长马斯克在社交媒体回复一则贴文时表示，特斯拉在5年内实现1000%的获利增长是可能的，但需要出色的执行力。
特斯拉今年开春以来股价跌27.45%，是科技七雄之末，因为它主导联邦政府裁员计划，还面临左派团体的抵制考验。外媒彭博社报道，意大利精品 Prada 正计划以近15亿欧元（约新台币517.1亿元）的价格，从 Gapri 集团手中买下品牌凡赛斯，目前交易已接近完成。英国监管机构资讯委员办公室3号启动调查，针对短影音平台 TikTok、社群媒体 Reddit 和线上图片分享网站 Imgur 调查是否保护儿童隐私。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好，带好今天的产业动态。ICT 大厂广达宣布，今年预计号召超过1000名 AI 生力军加入。华硕也将启动校园征才，提供在校学生最高4年112万元奖助学金。远东集团董事长徐旭东看好今年的零售业景气，远东百货将加强规划3到4个新据点。另外，永丰金控召开股东临时会，通过以现金和股份进行转换，取得金城银行100%股权，最快明年第4季完成合并。而台湾2月份的新车挂牌数量来到2.75万辆，优于市场的预估，预期的3月份达到3.6万辆。台湾连锁餐饮龙头王品集团旗下的韩式料理品牌初瓦，全台湾3间门市3月3号正式歇业，开业2年半就收摊。一大原因是因为去年4月份曾因为食安风波停业一段时间，让品牌形象受到重挫。对此，王品集团证实，观察市场需求与盘点既有资源，积极汰弱留强，提升营运效能。而王品从2018年以来，已经在台湾开出超过10个新品牌。美国第2家民营企业实现登月任务，下集新闻我们带你了解。欢迎回到新唐人财经新闻，带看今天的国际重要财经报纸讯息。首先看到彭博社报道 ，GDP 数据反弹，亚洲市场利多，印度股市或上涨。《中时报》在美国支持下，俄罗斯普丁阵营推动重启北溪2号天然气管道。《华尔街日报》报道，石油巨头壳牌考虑出售美国和欧洲化学品厂资产。另外，日本产经新闻，美国可能对进口木材加征关税，川普总统下令调查安全性影响，目标锁定加拿大、德国和巴西。好，来看到美国德州航天公司萤火虫太空周日在月球成功着陆，而这是有史以来第2家实现登月的美国民营企业。登月器还会在摄氏零下173度的极低温环境下收集月球的夜晚资料。希腊爱琴海地震频繁，商家担忧影响旅游商机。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回来，来关心欧洲希腊爱琴海最近几周发生上万次的地震，导致度假胜地圣托里尼岛旅客撤离，旅客订房数量下降。虽然当地商家是努力在旅游旺季前保持乐观，但仍需要面对因为人员撤离导致的劳工流失问题。来看明天3月4号星期二有哪些重要的财经活动？首先，美国对加国和墨西哥关税开始生效。另外，东海、摩标百货、沙烏地阿拉伯国家石油公司公布财报。日本发布1月的失业率以及2月的消费信心数据。另外，旺宏、大同、远百财报公告。以上是3月3号的新唐人财经新闻，感谢您的收看，我是沈维彤，再会。